不为外头还在下雨，民众大排长龙，就是要力挺前一天被行政院发言人丁宜明误指食用来牛的冠军牛肉面店家。九点，民众抢头香排队。原来台北市副市长黄珊珊自掏腰包，每日提供20碗免费冠军牛肉面，店家也加码10碗，但支持乡亲的热情远超过这数量。过来力挺一下店家，这样子就是很傻眼啊！就是没有经过证实的东西，怎么可以？而且还是发言人，怎么可以乱讲话？用行动来证明一下。这个好吃的牛肉，看这么多人，我们也不确定能不能排得到，但是就是过来这边。民众相挺，希望牛肉面不要被谣言口水坏了味道，但苏内阁却常常找牛肉面店麻烦。全部的猪跟牛都要有所谓的莱克多巴胺的零检出，那我想不止牛排款，那牛肉面店呢？台湾人吃美牛，从16000公吨吃到68000公吨了，一年也都没有事。台北市办的牛肉面节哦，今年冠军用的就是莱克多巴胺的美牛。政府护航来猪，却拖牛下水，让业者很无奈。行政院这边发布，他拿了一个店家来做替这个美牛，似乎是已经在我们国内行之有年8年的时间，我觉得这是非常不应该的，因为。这个等于就是要我们店家来帮他做背书。美牛不全等于来牛是基本常识，但却在绿营刻意操作下，一碗香喷喷的牛肉面却好像有满满的瘦肉精，让人不禁想问牛肉面到底得罪了谁。记者彭毅的李怡婷台北新北报道。捍卫言论自由到底，抢救中天，台湾不能只有一种声音，请立刻订阅中天电视 YouTube 频道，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